别人钓鱼只挂一条饵，他却非要挂2条，还信心满满的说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。接着直接就将鱼饵扔进大海，诱饵还没沉到底，就迎来一个猛口，他立马提线刺鱼，竟直接形成了僵持。能吞下2枚鱼饵的猛货肯定不会小，而他拉线遛鱼也显得十分吃力。虽然鱼线将他的手勒得生疼，但他还是咬牙坚持，终于顶住了巨物的发力，并一点一点将鱼线收了回来。而随着鱼线收回，水下一条花里胡哨的大家伙直接被拖出水面。我的个乖乖，这竟是一条大石斑，难怪能吞下2条饵鱼，这张大嘴巴吞下一整只鸡我也信。他用尽全力将对方提上了渔船，就这样简单，一条7、8斤，价值2000块的石斑就到手了。然而这条鱼仅仅是今天做钓的开胃菜，它是10里8乡有名的小钓王。别看他的年龄小，但他仅凭钓鱼这项技能就养活了一家人。你看他如法炮制，直接放出了今天的第2钓，这一钓会有什么样的收获呢？别看他笑嘻嘻的没一点正形，但诱饵到底后，他立马就谨慎起来，并用心的感受鱼线上传来的拉力。只要一有动静，他会立马猛拉鱼线，第2条鱼饵就中着了。然而巨物猛的发力，把他直接拉得一个踉跄。不过凭借他12岁就有10年的钓鱼经验，很快就稳定住了局面，将鱼饵拖出水面一看，我的妈呀，又是一条10来斤的大石斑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刚放出去2钓，就收获5000块的渔获，这赚钱的效率就好比在海里捡100元大钞一样容易。然而这2条收获比起今天的总收获来，那就是小巫见大巫，因为接下来的收获一定能惊掉你的下巴。接着小钓王直接挂上2枚诱饵，扔出了今天的第3钓，而这一钓等了5分钟都没鱼咬够。就在他打算放弃时，猛地就迎来一个咬口，下方的巨物却猛地发力，一人一鱼瞬间形成了僵持。他咬紧牙关收回一点鱼线，对方却猛地发力，差点将小鱼王拖下海。旁边的父亲见势不妙，急忙接过鱼线，这才顶住了巨物的发力，这也激起了小钓王的好胜之心。结果鱼线就是一阵猛拉，经过几轮艰难的拉锯战，一条花里胡哨的大家伙终于被拖了起来。对方出水后还在不停的挣扎，我的妈呀，这条石斑好漂亮，甚至比前2条都大上一圈。父亲赶紧抓住对方的鱼鳃，用尽全力才将这条大家伙提上渔船，装进船舱一看，我的个乖乖，至少都有20来斤。船舱里的2条大石斑在他面前就是一个小卡拉米，这也太过瘾了吧。我去网上查了一下，在国内野生石斑的价格一般在300到500一斤不等，按照这个价格来算，一条鱼就值6000到1万，如此好的资源，不发财都难呢。然而这场钓鱼作业才刚刚开始，接着他如法炮制，挂上2枚鱼饵，再次抛出了第4钓。而这第4钓也没有让我们失望，很快就有鱼饵上钩了，拉回来一看，又是一条10来斤的大石斑，这也太过瘾了吧！有如此好的收获，今天的渔获总价值更是刷新了小钓王的记录。就问各位看官，看到如此鲜活且漂亮的鱼饵，您羡慕了吗？而小钓王却没有停下的意思，接着他又将2条饵鱼挂上鱼钩，继续抛出了今天的第5钓。这第5钓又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惊喜呢？话还没说完就又中鱼了，而这一钓小钓王却拉得格外的顺利。随着鱼线不断收回，又一条5斤左右的石斑浮出水面，小钓王直接就将它提上了渔船，又是上千块的收入直接入账。接着小钓王又将2条饵鱼挂上鱼钩，抛出了第6钓，而正是这一钓迎来了今天最大的收获，又一条20来斤的大家伙被他拉出水面。如此大的渔获，小钓王想徒手提上渔船是不可能的，最后在父亲的帮助下才将鱼儿提上岸，妥妥的大几千又到手了。只剩下最后一条饵鱼了，这该如何是好？如此好的鱼情，小钓王怎么可能放过？接着把最后一条饵鱼也抛进了大海里，而这最后一钓也很快就中鱼了。拉起来一看，这条石斑也有大几斤，虽然没有前几条大，但一条小鱼仔换回一条大石斑，肯定是稳赚不赔的。小钓王看着满满一仓渔获，笑得合不拢嘴。那么这仓漂亮的鱼儿究竟能卖多少钱呢？回到渔村的海鲜批发部，他将这仓漂亮的鱼儿全部卖给了海鲜店老板，最大的一条竟重达16斤，一共换回了12000比索，每天小赚几万块，生活多姿又多彩。视频好看点个赞，我们明天接着干。